超过，超过。从地图上来看500以上。啊，要走到那里哦？不用啊，反正就跟在他屁股后面跑。他们人在对面了，等鸣笛。大家注意啊，鸣笛就开始了哈。好。人生自古谁无死？下场面罩就不要拿下来哦，护目镜都要戴上哦，危险。哎，护目镜绝对不要拿下来。龙城，你看得到狐狸哥在干嘛吗？他怎么还不吹？还没。预备，开车。
程。